燕燕这个时候呢，他就主动的从那个车上拿起一个像长长的像毛毛虫一样的玩具，就开始逗玲玲玩，然后慢慢的玲玲就开始哈哈哈哈大笑，然后他们俩就一直玩玩到回家。我就觉得啊，这种兄妹之间的这种交流和互动啊，挺有意思的。下一个问题来自于 Amy Chan 7118，他说：“恭喜你们，我觉得你们给燕燕和玲玲选同一位生物学妈妈是上上策。我们陌生人都如此喜爱他们兄妹俩，想必他们的妈妈也一样。他和家人有看你们的视频吗？现在有联系吗？” OK， 我回答一下这个问题吧。他的亲生妈妈，我们有把我们的频道分享给他，那他具体有没有看多少，我们也不是特别确定。之前呢，他上 Facebook 上的比较多，我们在那边会 po 一些照片的时候，他也会看，他会点赞啊、留言啊，也会跟我们互动。但是最近1-2年，他好像不上 Facebook 了，所以我们就是说这种互动变少了。他之前是在圣地亚哥，后来搬走了，现在好像在 Texas 住。所以说呢，但是我们也在努力的去保持多联系，然后以后呢，也有机会的话，也邀请他过来家里面坐一下，保持更紧密的联系。好的，下一个问题来自于 Sermont， 他说想请金鹿文武讲讲如何把英语学好，听说读写能力如何加强，你们是怎么做到的？我觉得以后有机会我们可以单独做一个视频，再详细的分享一下。那这里面呢，我就想分享2点吧。那第一点呢，就是我觉得词汇量还是挺重要的，特别是当你达到一个水平，你可以和外国人一起比较顺畅的做一些很日常的简单的交流，但是你会发现自己很难去做深入的交流。比如说，当然聊一些政治的话题啊，聊一些很深的一些话题的时候，你就很难去插上嘴，很难去聊得起来。这个时候呢，其实我觉得一个很重要的一个障碍就是词汇量。那我意识到这一点以后呢，我就大概在2009年的时候，那时候也是有了自己移民的想法，也开始努力的去提高自己的词汇量。那我就开始去记单词，每天会背几十个，可能10几个不一样。最开始的多一些，后来慢慢的就少了一些，开始背单词。然后我利用了一个什么样的方法呢？就是叫所谓的艾宾浩斯遗忘曲线。所以说我在背了一个新的单词以后，我会在它的1天以后复习一下，2天以后复习一下，然后4天以后、8天、15天、30天、60天、120天、240天、480天以后，都会把这个单词再重新的复习一下。我会有一个长长的一个文档，然后我会知道会有一个编号，我会知道它多少天以后该复习了。然后复习的时候，如果发现这个单词不记得了，我就会把它拿出来，重新做一个新的单词，再重新走一遍一个序列。所以说我这个单词，我背单词，我就从2009年的时候开始，坚持了10几年，大概在2022年的时候才结束。因为那个时候会发现，每天复习的时候没有什么新单词，就要重新拿出，重新走一个这个流程了，所以我就停止了这个背单词的过程。因为那个时候我的那个长长的那个文档里面已经有26000多个词条了，所以我觉得词汇量已经基本可以提高了，基本足够了。然后我觉得也可以和美国人一起做一些比较深入的一些话题的讨论了，我就开始停止了我背单词的这个旅程。那另外一点呢，就是关于听说能力。那我建议大家可以看一下 Toastmaster 这个组织，之前我们也拍了一个视频，就是介绍我们这个 Toastmaster 的一个颁奖的仪式。在那个视频里面，我也分享了我在参加这个 Toastmaster， 中文叫做头马演讲俱乐部，我参加这个组织的一些收获。那我2018年参加到现在已经有5-6年的时间了，我做了很多的演讲，做了几十个英文的演讲，然后还去参加了演讲比赛，然后还做了一些变成这个组织里面的杰出会员。所以说我在这个俱乐部里面收获了很多，就是我非常非常大的提高了我自己的英语的听说能力。我还觉得我的性格变了，就是从一个很内向的人变成了一个相对更外向、更愿意分享的人。所以大家如果有兴趣的话，可以去到叫做 Toastmasters.org 这个网站上去，他们有一个按钮叫 Find a Club Near You， 就是你可以找到你附近的一些 club， 你可以去考察一下。那我有什么建议吗？那我其实一直以来呢，我的英语都不算好，特别是我中学的时候，我的英语其实是非常差劲的。我这个时候我记得读中学，我们有差不多10个科目，
然后我记得我以前每次考试英语丢的那个分啊，比其他9门考试丢的分的总和还要多。我那个时候就非常恼火，特别讨厌英语。后来到了上高中以后啊，上大学以后，英语才慢慢的追赶上来的。但是我一直都是哑巴英语，不会说也不敢说。我一直到了读博士以后呢，那个时候几乎就是每天都必须要用英语，写呀、说呀什么的，然后慢慢的英语水平就逐渐的提高了。特别是我在读博士的时候呢，去了一趟德国做交换生，大概有大半年的时间。那个大半年，我的英语至少是口语得到了本质性的提高，也就是变得非常的流利了，完全也不害怕跟任何人说英语了。所以从这一点，我觉得我的建议就是说，英语这个东西真的就是要多练习，要多用。如果有条件有机会的话呢，可以去到完全英语的环境当中，去逼迫自己一定要去说，多说。久而久之，习惯说了英语以后呢，英语口语能力就会有一个本质性的提高了。那下一个问题呢，叫 Cindy G7816，他说想听你们说说兄妹俩相处的模式和日常。现在2个小孩呢，其实可以有的时候可以一起玩了。然后呢，从琳琳的角度呢，他现在就是一个很好奇、非常好奇的一个阶段，他希望看陌生的东西。然后这个时候呢，哥哥去逗他一起玩的时候，然后他会看着，比如说就是哥哥和我们一起玩，或者哥哥自己玩的时候，他就会喜欢看着哥哥玩不同的玩具啊，然后就琳琳特别喜欢看。燕燕呢也开始愿意去和琳琳一起玩，有的时候呢，他能起到一个大哥哥的作用，他能够去照顾妹妹，比如说吃饭的时候，然后给琳琳的一些，比如勺子掉在地上，然后燕燕就是还没等我们说话呢，燕燕就去跑过去就把勺子捡起来，然后还给琳琳。然后有一次你说他们回家的时候，然后琳琳哭了还是怎么着，是吧？对，有一次回家的，我去接燕燕和琳琳一起回家，然后呢，琳琳在车上就可能那个椅子有点紧啊，或者是没坐好啊，或者说有点太暗啊，她就觉得有点不高兴，然后就开始哭，开始闹。然后呢，燕燕这个时候呢，她就主动的从那个车上拿起一个长长的像毛毛虫一样的玩具，就开始逗琳琳玩，然后慢慢的，琳琳就开始哈哈哈哈大笑，然后他们俩就一直玩玩到回家。我就觉得啊，这种兄妹之间的这种交流和互动啊，挺有意思的。对，燕燕就开始知道有这一个妹妹愿意去跟妹妹一起玩。但另一方面呢，其实她一方面呢是想和妹妹一起玩嘛，另一方面她有时候是想要玩妹妹。他觉得妹妹是一个玩具，哎呀，推来推去的，他就在玩琳琳。有的时候觉得，所以我们会在不停的会提醒燕燕说，你要慢一点，慢一点，轻一点，轻一点，你不能用力去推。所以我们要经常的去提醒他才行。那下一个问题说 R 王6849，他问说，请问这种生育方法是否可以选择孩子的性别？那这个答案就很简单，是的。是的。下一个问题来自咪咪笑231，他说，其实我对2位老师的父母很敬佩，他们应该是50后、60后的老人，说实话，应该是对 LGBT 群体的接受度是很低的。我身边的朋友至今不敢向国内的父母出柜，而他们的父母是70后，还是很保守、很传统的。那我觉得您说的挺对的，我们也是非常感恩我们的父母能够这样的开明，能够这样的开放来接纳我们。那么下一个问题就来自于 Irina Ho 2025，当孩子慢慢长大，请问你们如何面对和孩子解释妈妈的问题？那燕燕呢，还其实没有正式问过我们这样的问题。其实在幼儿园呢，其实因为在加州是一个很开放包容的一个地方，幼儿园做了一个非常让我们觉得很暖心的事情呢，是说他会让我们都准备一张照片，一个相框，然后孩子会把这个就是我们家庭的合照的照片，然后会带到幼儿园，并且摆到幼儿园那个教室里面的桌子上，然后就每个小孩都会把自己的家庭照片拿过去，然后他们会让小孩介绍自己的家庭。那其实每个家庭都会不一样的，有一些家庭可能是说异性恋，正常的异性恋，有父亲母亲。那有些家庭里面他可能会有爷爷奶奶跟他们一起生活，那有些家庭可能单亲，他就是有一个妈妈。有些家庭里面他会有一条狗，他们也是觉得自己的家庭成员。那我们家庭呢，就是有2个爸爸，然后奶奶在的时候，我们给燕燕换了一张新的照片，就是有2个爸爸，有一个奶奶，就是我们的家庭。那以后如果燕燕真的问我们了，其实孩子在小的时候，你就给他一个很简单的答案，可能就已经足够了。你可能说，我妈妈不跟我们一起生活，我们有2个爸爸一起生活，那他可能就 OK 了，就已经不会再继续追问下去了。那随着他的年龄的增长，他懂的事情越来越多，那我们也会根据他年龄他的理解的能力，给他去告诉他更多的信息，甚至将来就会告诉他 OK， 你是代孕出生的，你有一个亲生的妈妈，
你有一个代孕的妈妈，他们都会生活在不同的地方，我们也会努力去保持和他们一起联系。其实保持让他一直都这种关系他也都知道，所以说到他能够理解的时候，就会清晰的告诉他是怎么一回事。那下一个问题来自艾薇丽777，请问你们吵架的时候都是谁先示好？家里的财务是谁在管理？我们两个呢，因为不冷战，所以也不存在谁先示好的问题。准确的说，不长时间冷战。OK， 不长时间冷战。那示好呢，其实可能也都有吧，就有那么一点点，但是也不用特意的由哪一方专门的去退让示好，也没有这样子。财务呢，那就是我们两个我们的财务首先是放在一起统一管理的，然后我们会统一的制定投资的方案、策略或者说大的原则，然后由我具体的去实施去操作。那最近呢，就在这个投资的原则、投资的方式方面发生了一个重大的分歧，就是我想去购买更多的比特币，然后呢，文武就表示不同意，我们也发生了一些不愉快。那这件事情呢，我们可以下次专门做一个视频，我们可能下周就做这个视频来专门和大家分享一下，可能是我们结婚10年以来最大的矛盾，最大的分歧吧。OK。好，大家敬请期待哦。下一个问题来自 Jane Mao 589，他说我很喜欢研究血型和性格的关系，你们相处这么和谐，我特别想知道你们两个分别是什么血型。抱歉，这个问题很私人。我不记得了。你不记得的血型了？我不知道。OK， 那我的血型是 A 型。那这里面想到一个很好玩的一个事情，就是说我爸妈一直都告诉我他们的血型是 O 型血。然后后来我就有一次体检，发现我自己是 A 型，然后我就跟他们说：“你们真的确定你们两个都是 O 型血吗？如果是这样的话，那我就不是你们的亲生的呀。”然后他就说：“哎，那可能记错了吧？因为我是在家里面出生的，所以我肯定是亲生的。”好的，下面一个问题是来自M 牛4450，老二到30岁了以后准备怎么洗澡呢？还不太会洗，但是爸爸们都不适合帮洗了。OK， 我来回答一下这个问题吧。简单的回答就是我们会给他洗澡，直到他自己能洗为止。这个问题呢，我还真的看到这个问题呢，我还真的会仔细的思考了一下，我还 Google 了一下，然后 Google 给我的答案呢，就是说，他说 What age should dads stop giving doctors bath？ 他说 Most girls, including boys, can bath themselves from age 5 to 7 maximum. The father should desist from beyond that age. 所以他也是说5到7岁是一个差不多的年龄，就是之前你可以洗，之后就让他们自己洗。那我这里面想提到一本书啊，就是因为我之前上了那个育儿课嘛，那个育儿课那个老师呢也推荐了很多的参考书目，其中一本书呢就专门是关于性教育的。那本书呢叫做 From Diapers to Dating， 中文叫做从尿布到约会，它是叫 A Parent's Guide to Raising Sexually Healthy Children from Infancy to Middle School， 就是专门的一本关于性教育的一本书。那这本书里面分享了一些很好的一些操作，比如说当小孩问说我是从哪里来的，这个时候你该去怎么回答。然后我从这里边书里面学到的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大的原则呢，是说，就是说关于性啊，关于性教育这件事情，其实是一个很私人的问题，也是一个非常个人化的一个问题。当然这件事情我们会受到社会的这种影响，比如说美国的社会和中国的社会这种价值观，这方面的价值观可能就会完全不一样。然后你每个家庭的这方面的价值观也会非常的不同。其实具体你怎么做，其实真的需要看你们自己的你们两个人，你们家庭这种共享一种什么样的文化和价值观，你们就会有不一样的做法。其实这里面很多时候是没有一个确定的一个正确的答案。下一个问题来自于一个 user XO2 IZADS5A V， 能不能帮忙推荐一下心理学的书 ？OK， 那我其实最近这些年也读了挺多心理学的书，包括育儿方面的书。那以后可能也有机会再单独做一期视频分享吧。这里边呢，我想提到一本书，也是最近这2年读到的一本，我至今觉得它是我读到的最好的一本心理学方面的书籍之一吧。我也是非常喜欢这本书呢，叫做《被讨厌的勇气》。这本书的核心呢，就是说你过去的一切，包括你的原生的家庭、你的成长环境，它不决定你的未来，而你现在的行动，你具体现在怎么想，你现在怎么做，决定你未来的发展。
然后你现在的行动，所以说你现在的行动就非常重要。但是你的行动呢，你去怎么真正走出这一步去做出来，是需要巨大的勇气。你需要有勇气接纳真实的自己，需要有勇气不被别人喜欢，也就是说有被讨厌的勇气。所以我非常喜欢这个说法。比如说我自己吧，我觉得我还是一个很害怕和别人产生冲突。然后那这件事情呢，其实归根结底我害怕什么呢？那我觉得我在和别人产生冲突的时候，比如说我占便宜了，别人吃亏了，那我会觉得 OK， 那我占了便宜，他会不会讨厌我，对不对？他会觉得自己吃亏了，然后他讨厌我。那如果我自己很吃亏了，对方占便宜了，我觉得自己好像挺没用的，觉得怎么自己吃亏了，没有办法去为自己争取权利。那其实还是在乎自己别人对自己的评价，所以不管怎么说都会在乎别人对自己的评价。那如果说我有足够多的勇气，那我就去跟别人据理力争，该争取的时候就去争取。那我不害怕接纳我真实的自己，不害怕别人讨厌我自己，就是这个道理嘛。就是说你拥有被讨厌的勇气。那这本书里面还分享了很多我非常喜欢的一些观点啊，比如说叫课题分离，不要妄加干涉别人的课题，也不要让自己的课题被别人干涉。比如说关注自己能控制的，忽略自己不能控制的。还有说所有的问题都是人与人之间关系的问题。还有比如说每个人都可以改变，每个人都可以获得幸福。下一个问题来自 Maggie Lin 4925，在保守的中国社会里，你们两位是否曾经因为性少数而遭受到孤立呢？我个人来讲不是特别多，但是我想到一个，就是我当初上大学的时候，那时候我也没有勇气跟同学出柜，然后我们宿舍有8个人，我们有的时候晚上就会聊天嘛，然后有一次就聊到了同性恋这个问题，然后我就清晰的记得有一个同学他就说好恶心呐，他就说同性恋好恶心呐。那我觉得这也算一种bully吧。还有呢，就是下面的一个留言，你看一下，这边有一个留言叫 TWNB7733，他说什么时候能执行变态小孩贩卖者？我觉得这也算一种网络的一种暴力了。对，网络的一些bully吧。那好，那最后一个问题啊，他说这个是来自于 user EQ2GL2IS8F 的一个朋友，他说欢迎你们有空来台湾旅游，我经营一间同志旅行社，从导游、住宿、司机都是同志，一条龙服务。台湾有许多同志友善店家，期待你们全家到台湾游。听起来非常有意思啊！我们有去台湾旅游的计划，那如果去的话，一定去拜访一下这位朋友。那这就是所有的问题了，我们基本都已经回答完了。上面提到的几本书呢，我都会把这本书的链接呢放到我们视频的描述区。那我这几天刚刚申请了一个叫 Amazon Associate Program， 那就是说如果你们用我的链接去购买了这些书，我会得到 Amazon 的一些好处。我们需要在接下来的180天之内，至少有3个人使用我们的链接去购买商品，然后我们这个 program 才能够算申请成功。所以如果你喜欢某一本书，并且能够通过我们的链接进行购买，那我们会非常感谢。非常感谢。那好了，那今天的视频就拍到这里了，拜拜。拜。感谢您收看我们的视频。如果您喜欢这期视频，请您点赞。如果您还没有订阅我们的频道，欢迎订阅，这样 YouTube 算法就会把我们的视频和频道推荐给更多的观众。您的点赞和关注，我们全家都表示衷心的感谢。耶！谢谢你，谢谢你，谢谢你。你好像又来了，你又回头看我一下，我还没等回过头看你，然后你就走了就。OK， 好吧。OK， 要你就看我就看，要你就等我过来跟你对视，要不然你就别看我。好吧。OK， 行，那好。挑逗我。